做那个，附件做的好不好？嗯。啊，今天我们两只手都有运动到哦，哈，对不对？两只手转转转，对不对？啊。然后我们的那个脚又站起来哦，不过，左脚比较，比较不能放松，所以只有绑右脚，对不对？哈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今天做的还不错哈，我们要继续加油，好不好？今天妈妈没有穿鞋子出来，因为我没有进去养护所。然后我好像听到，妈，你今天没穿鞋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？对不对？下次你要说我要穿鞋鞋哈，好不好？你跟看护说，我要出门，我要穿鞋鞋，好不好 ？OK 吗，妈妈？你说我要穿鞋鞋哈。好不好？我觉得我听到他跟我说，哎，我的鞋子呢？我的鞋子呢？对不对？妈，你有没有跟我说我的鞋子呢？啊？他叫我不要说话的样子。啊？有没有跟我说？你没有穿鞋。妈妈不好意思说。啊 ，OK。